近日，也门胡塞武装跟政府军作战的图片火了起来，尤其是看到胡塞武装开着二战时期生产的 T-34 坦克进行战斗的画面后，很多人都不淡定了。70多年前的老坦克依然活跃在战场上，不得不说，一种奇迹。本该收藏到博物馆里的古董坦克都拉上了战场，真的打一辆少一辆。T-34 坦克是苏联在二战期间使用的主力坦克，从1940年开始到50年代停产， T-34 坦克的制造总数高达 8.4 万辆，因此其也成世界上生产数量最多的坦克。苏联坦克工业也在二战的洗礼中迅速成长， T-34 中型坦克是在 T-32 的基础上改进而来的，相比 T-32 坦克来讲， T-34 拥有更强大的动力和火力，传动系统进行了优化，装甲厚度也有了一定的提高。1940年1月两辆 T-34 坦克的原型车出厂后，进行了一系列测试，证明了这款中型坦克不仅能够实现大量生产，而且便于大修，综合性能优良。 T-34 坦克在量产后，根据坦克炮 76.2 毫米和85毫米的口径，分为了 T-34-76 和 T-34-85 等多个型号。早期型号装甲厚度45毫米，发动机功率为500马力，车组成员共4人，在 T-34 坦克刚刚出现的一到两年里，是完全在性能上压倒德国坦克的，后期则不断提高整车性能，最后直接把100毫米炮装了上去。二战后期，苏联也在 T-34 车体的基础上研制出了多款坦克歼击车。二战后，苏联开始大力发展 T-54 中型坦克， T-34 坦克基本上就停止了发展，但 T-34 坦克对于一些工业实力较弱的国家来讲，依然保持着巨大的吸引力。新中国成立后，中国也曾引进了1800多辆 T-34 坦克来组建自己的装甲力量。20世纪90年代依然在现役部队中出现过，时至今日依然有一些 T-34 在极少数国家的装甲部队中服役，例如越南目前还拥有数十辆的 T-34-85 坦克在役，而在一些冲突频发的地区也时常出现 T-34 坦克的身影，例如乌克兰危机中 T-34 坦克就曾被修复并参战。由此可见， T-34 坦克虽然已经不符合时代潮流，但对于非正规的军队来讲也是不可多得的宝贝，尤其是早期的坦克各方面技术都比较简单，对于一些保养依然比较好的坦克来说，稍作修理进行一番改装即可重新投入战斗，相信彼此胡塞武装的坦克应该也属于这类的。T-34 坦克能够服役至今，不得不说是装甲史上的一个奇迹，尽管其已经无法适应现代化的战争，但依然能够发挥一定的作用。本文由火器营原创，抄袭必究，图片来源于网络。